是我给的太过沉重，再求我放手，我是真的要的不多，怎么眼前割伤你给我下来！不再爱我。天蝎，接住！哎，不喝酒不喝嘛，浪费别人一番好心。这个牌子的水，我不习惯喝。你要什么不习惯？你一起说出来啊！不习惯在我们将军堂练武。不习惯跟我们这群人交朋友是吗？还是你根本就认为我们不配跟你一起跳舞？你说啊！整天摆张臭脸给谁看啊？我们将军堂又不欠你。你够了没有？怎么样？我怕你啊？我有说错吗？我们将军堂的弟兄都是有话直说，不像你，什么事情都闷在心里。军刀，少说两句。天蝎没有这个意思，我们现在是一个 team， 就像一家人一样。他有当我们是一家人吗？你们一家人只有自己人，在你眼中，只有擎天是你大哥。他对你没有恶意，真是一只怪异的蝎子，难怪在皇朝会和罗友他们不合。干什么？天蝎，都是一家人。全都不要嘲笑自己的兄弟。如果他有说错话，我代他向你道歉。我本来就是一只孤独的蝎子，你们将军堂太温暖，太亲密，让我不自在。你从来不会关心别人。对，我只关心我自己，你早就知道了。所以你选择晴天，我祝福你，恭喜你，找到体贴你喜欢你的人，够了吗？就分手，你也不在乎，在你心里，你根本就没有真正接受过我。在将军堂，我是一个外来者；在你跟晴天之间，我也是一个外来者。也许我们根本就不该在一起。雨过天，就是。从来就没有喜欢过我。你说对了，我的心里只有舞蹈，只有巴比伦神殿大赛。我可以什么都不要，我做的一切只为争取参赛资格。是真的要的不多，怎么眼前割伤？
下来！不再爱我。别人有选择的权利，你有你坚持的理由，但是，请你不要再伤害任何人了。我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小雨是江玉堂的人，他的事就是我的事。你是不是太霸道了？只有你才能为周围人做事，只有你才能拥有感情吗？照顾别人是我的习惯，那能不能偶尔也把这种习惯让给别人？有些事不是只有你才能做，而是别人没有机会做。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过去我以为对的事情，原来是错的。你是后悔放弃小颖？过去的事情已经不能挽回了。如果当时受伤的是我，现在结果就不会这样。不要再为自己找借口了，你本来就是个不负责任的人，从来都没有真心真意的对过小颖。你有了解我吗？凭什么这样说我？你根本不在乎任何人。你在乎的只有你自己。够了！什么都不要再说了。我知道我自己的决定是什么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每天都可以带你来放烟火。我知道。小颖，我希望你的快乐是一辈子的。